哎，你唱唱我看看。如果我错了，希望你给我再来一次的机会啊！来，说一个他妈到一个，想你哪个是哪个他妈。好，来，不错，大家念王个念王，抱个红黄黄，抱个红黄黄。PK 这个小孩，他叫国宝七七，他每天直播消费币，他开的是法拉利，他就赚个脸，这万万人嫌，他脸上后面住人，吃的不给钱。大家都来念小王个念小王，抱个红黄黄，抱个红黄黄，宝哥，我看你这个定宫脑门海底村，准人后的智长村，你说你家住村，一人三人成婚，大家都来念小王个念小王，抱个红黄黄，抱个红黄黄，天蓝蓝水蓝蓝。等会儿，在念经呢你啊。点了啊，那方姐，你跟宝哥在一起是自愿的吗？你不用说话，你不用说话，就是你要是自愿的，你眨眼；不是自愿的，你摇头。你觉得他们几个里面长得最帅的是谁？当然是我了。放屁！这还用问吗？你看我这下巴，一看就是。不是，我觉得这个问题有点为难方姐了，好像你们几个都有点差不多，觉得。